听闻菜菜子要再试一次，景清法师倒也没有多想，他一边点头答应，一边开口道：施主若是想顺利进入无异世界，摒弃七情六欲方才是最为稳妥的方式。菜菜子沉默片刻，喃喃道：斩断了七情六欲，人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呢？景清法师不假思索地说道：只有斩断七情六欲，才有机会成佛，才能更好地普度众生。菜菜子摇摇头，认真道：恕我直言，一心求佛，难道就不是七情六欲的一种吗？一心想着普度众生，难道不也是七情六欲的一种吗？普度众生自然没错，但也并不是所有人都对自己的现状不满。若他过得幸福知足，又有什么需要别人来度的呢？说着，菜菜子又道：而且我既然有自己的家人和心上人，就做不到将他们从脑中摒弃。就算我能把他们全都抛诸脑后，可我既然一心想悟道，那追求悟道就是我的另一重欲望。我进入识海一跃而下的那一刻，就是为了悟道，可我又要欺骗我自己，或者欺骗识海。我明明是为他而来，却要让他以为我无欲无求，那岂不是等于在欺骗他？景清法师微微一怔，旋即轻叹道：施主所言也不无道理。说罢又问他：那施主这一次打算如何尝试？菜菜子摇摇头：我也不知道，只是想再试一次，无论成败，今日都不再叨扰师父了。景清法师道：贫僧时间充裕，施主不必着急。菜菜子感激地点了点头，随即便闭上眼睛，再一次以内窥之法让神识来到识海。与此前一样，菜菜子这一次还是在尽力将自己的神识推向高处，只是方才的那次尝试对精力的消耗很大，这一次的推高明显吃力了许多。不过饶是吃力，菜菜子还在拼尽全力做这一次尝试。也是在这个过程中，他终于明白为什么景清法师需要8年时间才能悟道，总是这样拼命地让神识向高处去，对精力和体力的消耗都非常大。自己试过2次之后，还不知道要缓多久才能将这种精神上的疲累舒缓过来。再加上悟道本就是成千上万次的不断尝试，几年时间悟道，在漫长的修炼历程里，已经算是很短的了。菜菜子全力将自己的神识推高到自身状态可以达到的极致。当他意识到自己所有的精力都已经耗尽之时，他瞬间彻底放松下来，任由自己的神识从高处自由下落。在这一次下落的过程中，各种思绪仍旧疯狂地冲击着他的意识，与上一次一样，全是父母、亲人以及自己日思夜想的夜沉。菜菜子终于意识到，自己之所以会在这个时候忽然涌进来这么多的思绪，定是这种自由落体的坠落感，让人有了一种濒死的感觉。而这种濒死的感觉，也会自然而然地让人想到许多人和事。菜菜子并未如景清法师所说的那样，试图拼命忘掉一切，试图抛弃七情六欲。他只是下意识地想，景清法师说，不能直接纵身一跃跳进这片识海，而是要融入其中。那这是不是也就意味着，神识与识海天生就是可以融合的？区别只在于有的人掌握了融合之道，但有的人始终不得要领。想到这里，菜菜子心中忽然一动，识海就在我的体内，在我的子府之中，那他应该是最懂我的才对。他一定知道，我根本不可能抛弃七情六欲。如果这样，他还要求我必须抛弃七情六欲才能与他相融，那这本身就成了一个无解的悖论。这是不是意味着，我的神识根本就没有机会与他融为一体？若是那样的话，我这辈子也不可能悟道。就在这时，菜菜子的神识再度坠入那片寂静如画的识海之中，强大的冲击力将他的神识生生砸进了识海的深处，也让菜菜子的神识再次受到重创，整个神识已经没了半分抵抗的气力。接着，识海那巨大的压力再度席卷而来，裹挟着他的神识便要向海面冲去。伊藤菜菜子此时有些绝望，倒不是2次失败就让他心生放弃，只是他了解他自己，他心里就算能放下过世的母亲，能放下已经恢复健康，
安享晚年的父亲也不可能放得下叶晨，他的心声便是叶晨给的。这一刻，他虽然还在被石海推向海面，但却第一次有了挣扎对抗之心。他的神识不禁默念，如果我始终不能悟到，那就终有死去的那一天。死不可怕，母亲很早就过世了，父亲也会在我之前离开人世，那叶晨君呢？总要有人陪他一起走下去吧。如果是，那我希望陪他走下去的人是我。一念至此，他的神识也不禁激动起来。他一边奋力挣扎，试图向深处下潜来对抗石海的浮力，一边在潜意识中大声道：我知道叶晨君是有妇之夫，我也知道爱上一个有妇之夫是羞耻且道德缺失的，可我就是深爱他，无论如何也无法停止深爱他。我不能破坏叶晨君的婚姻和家庭，可又不愿放弃与他修成正果的机会。这就像你需要或抛弃七情六欲，而我又根本做不到一样矛盾。可是这一切矛盾还有一个解决的机会，你我若能融为一体，让我成功悟道，我便也有机会去求得更长的生命。只要我能活下去，我就可以一直等，80年也好，100年也罢，甚至200年，我也不在乎。所以你休想把我推出去。霎时间，菜菜子不顾一切地向着石海的深处奋力游动。为了抵挡石海无处不在的浮力，菜菜子几乎耗尽了所有精力与之对抗。她就像是在比赛中耗尽所有力气的马拉松选手，双腿已经失去一切气力，连站都站不起来的时候，还在机械式地向前迈步。随着她不断的拼死抵抗，他感觉自己的意识都在抵抗中逐渐模糊，就像潜水运动员最怕的 blackout 一样，意识已经逐渐模糊。而此时此刻，他的神识忽然间停滞在了石海之中，石海的巨大浮力在这一刻仿佛瞬间消失。原本他的神识像一颗气泡，被浮力急速推向海面，而现在他的神识被石海疯狂挤压，压力与浮力竟在石海中达到了一个微妙的平衡。菜菜子的意识几乎已经丧失殆尽，但就在这一刻，他还在本能地拼尽全力继续下潜。原本那个微妙的平衡瞬间被打破，他的神识仿佛失去所有浮力，开始缓缓向着更深处坠落。他所有的意识逐渐流失殆尽，紧接着，世界陷入一片黑暗的死寂，就连神识也已经彻底消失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漆黑的石海之中，忽然出现一个小小的光点。这个光点一出现，便迅速沉向底部。紧接着，石海中莫名产生了更多的光点。这些光点犹如一个个小小的细胞，全都开始向石海的底部汇聚。已经失去一切意识的伊藤菜菜子，神识忽然间苏醒过来。苏醒后的他，还没有睁开眼，便感觉整个佛堂似乎都在自己的眼前一般，而自己仿佛置身事外，从上帝视角俯瞰整个佛堂。他看得到，佛堂中景清法师正一边看着自己，一边默念经文，表情似乎有些焦急，而自己则依旧盘坐于蒲团之上，整个人如蜡像一般一动不动。而这个时候，他感觉到佛堂的房顶处有一阵异常的躁动，于是他微动心念，意识便来到了那异常躁动的房顶处。只见一只壁虎正小心翼翼地靠近一只苍蝇，紧接着壁虎突然间伸出舌头，以极快的速度将那苍蝇卷入口中。此刻的菜菜子甚至能听到壁虎吞咽苍蝇所发出的声音。紧接着他又感觉到一阵细微的窸窣之声，心念一动，来到佛堂的墙角，只见一排蚂蚁正在排队爬行。这种奇妙的感觉让菜菜子惊喜不已，他不由自主地想让自己的意识离开这间佛堂，可是神识却根本出不去佛堂半步。就在他疑惑时，忽然感觉头部传来一阵剧痛，紧接着那种上帝视角便完全消失。下一刻，他睁开眼，意识便又回到了自己身上。不过与上一次失败不同的是，这一次醒来，菜菜子只觉得神清气爽，整个人说不出的舒服。景清法师见他睁开眼，稍稍松了口气，下意识道：施主这次入定足有10多分钟，比上次久了许多，
不知感觉如何？菜菜子如实道，感觉好像能元神出窍一般，不过没有持续太久，这种感觉就消失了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幻觉。景清法师点点头，元神出窍，其实是用灵气感知周围，这是悟道成功之后才可以实现的。像贫僧这种灵气不出识海的，根本就没有这种能力。连施主方才连续2次尝试，一定是过于疲累，产生幻觉了。菜菜子微微点头，正想说话，屋顶忽然传来一阵细微的动静，他连忙抬头去看，看到一只壁虎正在追赶一只蜘蛛。那壁虎似乎就是刚才自己在上帝视角看到的那一只，他眼睛紧盯着那只壁虎，忍不住道：好像又不是幻觉。